大家晚安，这里全球现场，我们持续来看到的是美中军舰日前在台海对峙，那双方距离非常近，仅仅只有137公尺而已，气氛当然是非常的紧张。而现在呢，事件持续发酵，原因就是因为这几天美中还是在互控对方挑衅。好，美军昨天就公布了中云号他们所拍出的所谓的第一视角，指控就是这个大陆的军舰苏州舰步步紧逼，害他们不得不转向，认为这个解放军的行动是挑衅的行为。当然昨天大陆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他更是访问美方了。好，所谓的不安全不专业的这些事件，为什么都是在中国大陆的领海领空来发生呢？当然他指的还有之前在南海这边美中军机互相对峙的一个状况，更是指控美方现在姿势挑衅在前，当然中方应该是要依规定来处置，应该要深刻检讨纠正错误的当然是你们美国了。好，这是汪文斌的说法。好，隔了一天，现在呢，白宫战略沟通协调官科比在今天早上台北时间今天早上的时候再度呛中国大陆，说北京在台海还有南海的行动是日益挑衅，警告像这样子的对峙还有这样的挑衅行为，恐怕万一日后真的擦枪走火的话，会酿成进一步的伤亡。而他更说解放军是完全没有必要如此挑衅的。好，现在美中频频在台海还有南海军机军舰互相对峙，华尔街日报现在就引述了大陆学者的说法，这是大陆人民大学国关教授王义维他的分析。好，他指出说，其实反映出中国大陆对于美国在其后院的军事存在感到不安，所以呢，当然会有这样的行动。好，并且决心让美国对于这样的行动是产生有一些风险意识的。那我方的这个前驻纽西兰的代表介文吉驾驶他也分析说，美国天天都在别人家门口这样蹭来蹭去，但现在中国大陆不怕了，那美国又能怎么样呢？他也分析说，其实台湾也要看清楚美国的立场，其实根本就是纸老虎而已，不断挑事端自曝其短，其实就是很害怕自己的霸权强权地位被大陆给超越了。好，这起事件呢，其实大陆外交部今天下午再度召开记者会，也痛批美方说，美军现在万里迢迢来到家门口抵近侦察，耀武扬威，根本就是赤裸裸的军事挑衅行动。借此机会呢，我也愿意再强调一点，那就是事实真相是，美国的军用舰机不远万里跑到中国的家门口挑衅，执意到中国的领海领空附近搞什么抵近侦察，耀武扬威。这不是维护航行自由，而是在推行航行霸权，是赤裸裸的军事挑衅行为。这种霸权行径才是造成海空安全风险的根源。中方一贯尊重各国依据国际法享有的航行和飞越权利，但坚决反对以航行和飞越自由为名危害中国主权和安全。中国军队依法依规开展海空现场应对，相关措施安全、专业、合法、合理。好，对于这一起美中军舰互相对峙的状况，其实 CNN 后来有分析了，他们认为呢，说这可以看得出来，中国大陆的海军实力是不断的增加。而事实上呢，这几年来大陆的各种基础建设也是发展迅速。现在大陆的第一艘国产大游轮爱达魔都号，在一号起正式开始为期6天的出坞作业，在今天也就是6号的时候，已经完成了坞内系统测试。那在下午1点半左右是正式出坞，预计要在7月份的时候开启试航，预计在今年年底就可以完成交付。而且会开启以上海作为母港的国际航线。这是我国首艘国产大型邮轮，总长323.6米，行宽37.2米，最多可容纳乘客5246人。那么，在爱达魔都号今天正式出坞之前，已经经历过倾斜试验、舷门冲水试验。高达16层楼的爱达魔都号上层的建筑是属于生活区，拥有剧院、还有特色餐馆、跟购物广场、还有艺术走廊、水上乐园等等的丰富的休闲设施，所以也被誉为是移动的海上现代化的城市。这艘游轮其实聚集着新生代、还有新老人、新中产阶级的3大核心消费族群。好，另外要来看到的当然是这几个月以来大陆的航太发展呢，真的是有目共睹。这是根据大陆载人航天办公室的消息，前期撤离空间站组合体已经独立在轨飞行33天的天舟5号
货运飞船已经跟大陆空间站组合体完成了交会对接。天舟五号货运飞船于北京时间今天凌晨3:10完成了与空间站组合体再次交会对接。目前空间站组合体状态良好，后续将会按照计划开展各项工作。这是中国大陆太空站建成之后首次同时有一艘这个神舟载人飞船，也就是之前的神舟16号，两艘的天舟货运飞船构成的组合体。大陆的航太发展有成，神舟15号飞船4号上午也是成功着陆在东风试验场，有3位太空人顺利出舱，也带回了中国大陆空间站的第4批太空科学的试验品。好，中美双方呢最近因为这个军舰还有军机近距离接触事件，已经演变有可能真的会擦枪走火这样的紧张的境地了。好，美国白宫还警告说大陆的挑衅可能会酿成伤亡，当然现在互相都在互呛。好，两国目前呢都是互控对方是在挑衅。 CNN 今天根据相关的民调来做出报道，就说呢其实中美两国的民众感觉上对于对方的不友善，其实也可以从民调数字反映出来。美中近期关系紧张，不光是在南海上空双方军机差点撞上，后来美加军舰穿越台海时，美军也指控遭大陆军舰急切到美方航道，导致双方差点发生碰撞。尽管如此，美中官员仍开始对话。今天上午，中国外交部美大司司长杨涛同来访的美国国务院亚太事务助理国务卿康达、白宫国安会中国事务高级主任贝沙兰举行了会谈。根据大陆外交部说法，马朝旭会见康达等人，谈到美中双方的管控分歧，中方就台湾等重大原则问题阐明严正立场。而白宫国安顾问苏利文更在受 CNN 专访时透露，拜登将和习近平在某个时间点见面，但前提是双方的对口官员必须进行协商。We have been public in saying we do not support Taiwan independence. What we support is an effort to ensure that there are not unilateral changes to the status quo by Taiwan or by the PRC. What we are looking for is the continuation of that basic, stable, cross-strait dynamic that has allowed both the PRC and Taiwan and the people of those two territories to do well, and for the rest of the world not have to deal with a conflict that would end up cratering the global economy.只不过美中关系持续紧绷，也反映在两国民众的态度上。A recent Chinese poll reveals more than half of those surveyed have a very unfavorable or somewhat unfavorable impression of the U.S. 美国调查也显示，不论保守还是自由派，都分别有超过80%的受访者认为中国对全球稳定比较没贡献，其中保守派更有90%持有这样的观点。眼见美中关系剑拔弩张，包括菲律宾、印尼在内的各国防长都纷纷发出警告，指出要是美中关系持续恶化，恐怕会在整个亚洲拉下一道铁幕。I personally don't think that war between China and the United States is inevitable. I don't think it's imminent.But it needs to stay in a status of competition. In order to do that, countries have to talk to each other. 美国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密利则认为，美中战争是可以避免的，但彼此需要对话沟通。而大陆方面一再表示，希望美国能在中方不断重申的核心议题上，两国能够相向而行。记者林涵综合报道。